首先吼，咱迄个要拜托，伫遮吼，大家乡啊同心啊，大家好，足难得，我足热嘞，大家坐甲满满满。大家家己拍鼓啊，家己鼓励一下，好无？足感谢啦！拄啊，咱总理啊，伊讲要向我联系啦，我讲好啦，安尼我来甲大家探讨。好、哦、啊，我今仔日啦。有准备一份资料，要予大家暗知有手上唔知有摕到无？迄个。我准备一份资料吼，是要予大家参考吼，因为咱美国总统为着亚洲上个关系啦，亚洲这方面的关系啦，特别派。洛家辉来特别派洛家辉来的驻美大使嘛哈，驻美大使洛家辉就是驻中国大使啊，因为我看可能拍摄啦，因为后边遐唔知有啊，我应该有，我是有原则是我家己准备吼，是有100分啦，我叫同仁吼，佮应头200分啦，唔知后边遐有摕到无？那无赶紧。大家在传的中间啊，我先来甲大家因为大家拢初级班拢上过啊，对咱的咱的法律拢足清楚呀。我先来问两个问题，第一个就是讲第一个咱要甲。迄、那个就咱就地合法，那个咱所讲的啦，目前啦，中华民国，伊若想要就地合法，所以讲伊伫这个5月20日，总统府。就这个时，伊甲咱的国旗安怎？甲做中华民国国旗啊，个叫做变装嘛吼，跟叫做创意嘛吼。这就是伊甲伊，我第一个看到这报纸，讲伊那是要甲美国迄、那个总美国政府讲，伊那想要。请做民政府啦！我迄阵来
第一个印象是这个。秘书长若安尼讲，我就讲哎，安尼这是事实的。吼，啊无伊哪会要挑工要去创这个好啊？这个啊，无同款的要做啊。国啊，因迄个国旗伫迄个所在，啊，这就是，因若要讲要就地合法，伊这就是讲占领啊，啊，就是流亡政府就不可能是就地合法的嘛吼。啊无啊，咱过来国讲一个啊问题，咱通常。有两个嘛，第一个就是讲占领不能移转主权，哦啊、所谓占领不能移转主权，咱来请一个较少年的同心，甲咱解说一下好无？啊，倒一个要解说。嘿、hey, ，我看，啊，要倒一个，有要人甲咱啊，无请你来讲解说一下，啊，来请你出来吼，因这话是世界传播嘛吼，啊，大家。秘书长的各位先进，大家好。啊，关于的这个主权吼，来讲，等下看我的看法吼，近全世界有190多个国家，吼，啊，是安怎讲？真会有遮侪国家存在，啊！若照以前个做法，我你起来侵略，我甲你占领土地变我个，对无？安尼国家就会愈来愈少，一个一个拢去并吞去。啊，像秘书长讲个，伫个拿破仑时代了。这个战争法的规定讲，你占领袂当移转主权，所以世界战争才会愈来愈少，大家才会当就是，大家国家才袂去侵略别的国家啦。阿球，主权有分很多种嘛，像他在征课我们的税，叫我们缴税，就像说他要求我们去当兵，或者是课我们的税。这个都是移转主权的一个做法。阿伯，咱就讲占领啊，袂当移转主权，哦啊，叫做占领。美国，伊现在是毋是占领？伊有可能甲台湾，甲并到伊个一州啊袂？绝对无可能。
所以咱会了解美国拢直直甲咱教，讲你都爱去找什么啊？日本天皇，因为日本天皇才有咱什么台湾这块地的主权，吼、哦。安尼大家足清楚嘛吼，哦，感谢啦吼、哦。啊，过来，咱要讲流氓啊，啊，不得啊，就地合法。啊，倒一个有要发表这个意见的无？好来，啊，足好哈。各位乡亲，大家好。今仔日就是因为这个流氓政府不得就地合法，所以咱今仔有地头啊。今仔日咱看迄落，这个西藏流氓到印度这边，因嘛是安尼。所以因啊，佮有当当年这个法国流氓去到英国这个所在，因嘛是无啊多讲伫遐落就地合法，因为迄个土地毋是因的啊。啊，所以咱今仔日，因为安尼，今仔日大家只好都聚集伫遮，安尼，谢谢。安尼，可能我大家有清楚吼，我要阁具体的来，予大家阁较清楚咧。咱本土台湾人李登辉总统。伊做总统的时，伊讲伊要甲会神啊，有啊无啊？因为伊迄阵啊讲要甲会神，会神伊是要创啥物？伊要就地合法啦。那人知影讲？美国啊，讲袂杀你，因为你袂使啊流亡政府啦，安尼大家清楚无？所以到尾才变啥？啊，动神啊，动神现在要有台湾政府啊，唔系迄个台湾省政府诶怎省啊省长呢？啊，也有迄个怎啊？台湾省议会的资议员呢，迄拢要咧开咱的纳税金的钱啦。安尼，这两个咧，头拄啊的解说，大家有清楚无？有。啊，因为咱头拄啊以前，啊，若有讲过，就是。马政府伊也想要，我要就地合法啦。哦，啊个啊，甲美国啊讲，啊，这都咱袂使咧。啊，所以讲，实际上，唯一咧解决台湾的国际地位，一定爱请日本天皇出来，他招招手。所以咱今年12月20日甲24日，我要过来日本，啊，希望大家赶紧报名，要来见天皇，要阁甲天皇讲，时间差不多到啊啦，你我爱回来台湾啊啦。所以我要甲大家头讲吼，即马吼报名要几百个安尼，百几个安尼，所以讲，甲顶回吼有诶报名都会无遐多好去诶，所以讲大家。各家亲戚朋友讲，
有来受训的这些同心讲，赶紧罢学，大家拢来写历史好啊嘛！好，感谢大家。过来，这就是头拄啊讲过啦吼，这就是这个吼，就是讲伊也要做要就地合法，讲伊也要成立民政府啊。好，这咱会了解吼。好来，即马要甲大家看这个，这张啦，讲三国啊，三个国家啊，迄个高峰会议啦。咱会得看出来，这个什么人？日本的首相日本的首相伊叫做野田伊伫高峰会议安怎讲？伊讲钓鱼台是日本的固有领土啦。以前伊拢安怎讲？日本以前唔敢讲固有领土呢，伊以前敢来讲这个钓鱼台迄是无人岛啊，阮先来啦，阮先发现的啦，这拢无正确啦。即卖伊哪会知影？就是咱顶年十二月二十甲二十。拢有去拜会因的国会议员，我甲这个信息甲因讲，迄个咱也去拜见这个甲这个天皇接受，接受的时啊，天皇伊也讲，我知影，我知影，我知影，伊已经知影啦，所以因即摆才遐有胆，才伫这个咱伫这个2012年5月14日这个高峰会议安尼讲这个什么人？大家知影无？温家宝。温家宝伊即马伊讲钓鱼台是阮的核心利益啦。今卖要讲，请问大家一个问题。这个固有领土就是什么？永久不可以分割。咱本土台湾人在惊什么？什么人？台湾这块土地？无论你用战争还是啥，无可能挂予什么人，无法度挂予中国啦，绝对安心啦。大家会使甲咱的合作朋友、亲戚、五十拢甲讲，中国无遐戆啦，这拍过来，这块土地。在世界上不是你的你要打过来要创什么，那主要在跟我们这些那些做什么，我们来吓人跟我们这些流氓政府在压迫我们说压迫我们说中国要打过来，中国要打过来，你去跟我们的迄、那个亲戚朋友讲，这固有领土啦，拢无可能去改变啦。佮讲一个消息，2009年，习近平走去日本，讲要去见天皇啦，
啊去啊见到天皇，甲天皇安怎讲？甲天皇讲，阮现在中国啊已经较有钱啊，啊想要来甲恁买台湾，啊。讲要来甲咱，要甲天皇买物件啦！啊，天皇讲啊，阮的家族啊，无拢无咧卖物件的啊。那用买卖合法无？迄天皇的天皇要卖，敢无合法？美国那捌用钱去甲墨西哥买呢？安尼，大家知影无？所以已经啦，假设天皇若要收这些钱，啊，当然在世界上应该拿法律讲，应该是合法的。但是天皇已经甲讲啊，阮的习惯上啦，讲因的做啊，天皇因的家族啦，都无咧卖物件的。所以讲，安尼大家有信心无？所以讲，咱本身啊是足正确的啊，咱话爱甲大家的朋友讲，咱本身啊实在。咱的啊，咱秘书长的要做法律的要做论述啦，绝对成功的啦。啊，这张是奥巴马吼，伊话发表伊的，伊讲这个。亚洲哈、啊，这个南海这个代志啊，拢是爱依照啊国际法啊来做和平的解决啦。哦啊，可能这抓了无啥好势吼、哦。啊，过来，这大家拢清楚嘛吼、哦。啊，希望大家过来去啊斗宣传吼。啊，过来。今仔日上重要的就是这篇啦，大家拢摕到未？好，确定啊，要叫一两个啊来发表意见吼，大家啊看卖吼。啊，这个什么人？好啦，咱来看啊，看这篇啊，这篇安怎写？美国驻中国啊大使骆家辉，伊讲我回到根之国，结果发现根都烂了。安尼，我。大概啊，啊，甲安尼啊，简单安尼讲一下吼，啊，大家看恁的看法安怎吼？大家提供啊恁的看法。啊，伊奥巴马伊认为讲你的啊肤色，你是中国人，你应该派去啊中国。啊，来改善美国甲中国的关系，看会搁较好无？伊去了后，发现讲效果无好啦。安那效果无好，因为伊是遵守美国因家己的法令，公务人员去。出差坐是坐什么？啊，经济舱。
啊，美国这个啊电视啦，这个啊这样报纸啦、杂志啦，都加批评啥？哦，恁美国遐神呢？大赛再去坐经济舱呢？哦，啊个咱个看落来，伊哪落来？伊要去落飞机了后，叫计程车是啊去带去大赛馆报道啊。啊，这那受到批评啦，吼、哦、批评啦。啊，咱这会用啊了解哩。我哪会去选这片面给大家看？重点伫带。下摆咱再动心，以后拢是。咱民政府的官员，你爱去了解这篇文章内底咧讲啥？啊，乐嘉辉伊安怎讲？伊讲啊，恁这的官员啊，恁中国这的官员啊，拢在啥？浪费纳税人的钱呐、啊！安尼。这大家清楚哦，所以选这篇，爱大家了解讲，咱阿伯啊，执政的时，你是一个官员，你爱去考量着讲啊，纳税人的钱啊。啊，我搁直接补充，那要开你的钱啊，私人的钱啊，当然。促进经济啊，啊，拢会使哩嘛。啊，你若是讲要摕这个啊政府报销的钱啊，啊，就一定爱去了解讲，诶，骆家辉人一个伫美国的啊派出来大赛，这么啊。实在，伊那是中国人啊！伊老爸就甲讲，你根在中国啊！哦，你回到根的啊国家啊，拢啊根拢乱了了。好、哦、啊，这啊过来啊，过边来啊，了解啊，看一个过落来听吼。因囝去上课啊，我去啥？让囡仔去安怎？普通打工的子弟啦，的学校。啊，有一个啊记者，那个批评，哦，个批判，讲你是要来分化中国。伊个目标是要甲中国、甲美国、甲 Q 较歪嘞关系做较好。啊，即摆伊去，才发现讲，啊，伊所做只个代志，应该伫美国人个观点、个观点上是真正确个。啊，即摆中国只个个。新闻杂志、甲啊，即个啊电视啊，甲讲你是要来分化啊中国，所以讲咱爱了解啊这个情形。哦，啊，咱头第一页，啊，咱看第二页。哦，第二页，咱就伊讲伊要来啊分化，吼、哦，伊搁伫遐讲，伊头一个话月啊，伊来带啊，甲中国啊，来甲中国啊，啊头有啊，无甲一个月啦，伊都发现啥？
因看到讲足济啦，中国遮个啊囡仔啦，那犯错，拢讲因老爸的名啦，吼、哦。啊，伊感觉讲，伊啊无了解啦。伊个啊，伊佫讲，那美国啊啊，干那准啊，干那允许啦，准好吼。美国人伫外国，那惊犯错的话啦，因拢会讲因是美国人啦，啊袂讲啊。因老爸啦，啊，无什么特权啦，啊，实际上中国啊，那伫中国啦，伊若犯错，伊拢讲因老爸名啦，啊，就无代志啦，弄这个特权啦，啊，这就是咧甲咱讲，特权绝对袂杀你，哦，你若是一个咱。啊，民政府的官员，你要家己了解，应该遵守的，你就要遵守。假设啊，咱假设吼，咱啊，我开真侪钱，咱后壁拢控好啊。啊，画架啊，画好啊，咱迄个停车位的画架啊，拢画好啊。啊，但是。有的动心啊，啊，可能我无注意啊，啊来，遮，阿公阿遮，树啊较济啊较凉，啊都甲停停咧啊，啊所以讲，咱的感受就是讲，啊都画架啊画好啊，啊应该爱停伫架内，安尼较整洁，啊然后有这个啊距离啦吼，安尼。所以讲，我爱伫遮甲大家拜托，咱若来遮上课也好，办代志也好，啊，车若开入来，啊，拜托吼，啊，停伫啊这个家内啦吼，啊，顺续这都甲要甲大家，啊，当然，啊，要搁甲大家讲，因为这篇啦，特别我印出来。予大家带回去，因为时间上的关系，我原则我是讲要予这张叫两三个来发表心得啦。啊，但是时间上的问题啊，啊，佮头拄啊跑片的啊处理了无好势，佮分单啊浪费真侪时间吼，啊，足歹势。啊，现在我看到这结束，多谢大家。感谢，谢起立，起来，下课。